式，太极起式。一，左脚由脚跟至脚尖慢慢提起，向左横开，与肩同宽，重心落于两腿之间，两手自然下垂于体侧。二，两手缓缓上举，微高于肩。三，两手下按至腹前，同时重心微下落，两掌距离与腿同宽。第二式，金刚倒对。一，两手向左上方捧起，同时腰微左转，重心落于两腿之间，左手掌心斜向下，右手掌心向上，注意两臂撑圆。二，立腕悬掌，两手同时用捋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尖抬起，注意两手有上碰之意。三，重心移至右腿，左脚提起向左前方伸出。四，两手继续走后弧，下沉，腰向左转的同时，左臂向前挤出，同时右手外旋置于右胯侧。五，右手前撩，同时右脚上前，脚尖点地成右虚步，右手掌心向上，左手掌心向下置于右臂上方。六，右手变拳，收至下颚前方，左掌自然下落，右拳下落到左手上方。七，提拳提膝。八，阵脚砸拳，注意两臂撑圆，两拳不要与腹离得太近或太远。第三式，懒扎一。一，右拳变掌，向左前方穿出。二，两掌同时内旋，右掌掌心斜向下，左掌掌心向下，两手同时画圆，腰微右转，两手交叉同时提起右膝向右侧伸出，左掌置于右臂内侧。三，两掌同时内旋，右掌掌心斜向下，左手掌心向上置于右臂上方，重心右移，同时右臂打开，腰微右转，蹬左腿的同时左脚尖微内扣。四，身体转正，左手叉腰，右臂下沉，左胯下沉。第四式，六风四臂。一，左掌向右上方捧起，置于右手下方。二，两手同时向左侧捋，同时腰微左转，两手捋至左肩侧，左手与肩同高，掌心向上，右手置于左肩前，掌心斜向下。三，
身体微右转，两手合至下颚前方。四，重心移至右腿，两掌下按，同时左脚收回，落于右脚侧，脚尖点地，呈左八字虚步。两掌虎口相对，掌心斜向下。第五式，单边。一，两掌同时外旋。外旋同时，左掌向前，右掌收至右腰侧。二，右手变勾手，随身体左转，勾手从左掌上方伸出，目视勾手方向，左手置于腹前。三，左脚提起，向左侧伸出，左掌向右上方穿起，上穿同时内旋，掌心斜向下。五，蹬右腿，身体左转，同时左掌向左侧拉开，拉至左膝上方。沉右胯，两臂下沉，目视前方，身体转正。